我以前是拍八连档出身的，我是八连档 的电视台演员，所以我在我女儿两岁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开始没有演八连档，然后我就开始想要去尝试不同的戏剧作品。那所以这几年我一直在演，不管是客串或者是主演或者是配角，不管是有没有联系，我只要觉得这个角色是好玩的，我可以帮得上忙的。其实就现在拍戏，当然你说不赚钱太伟大，没那回事，赚钱拍戏工作还是要赚钱，但是我会去挑就是它里面可能好玩的成分居多的这些工作内容，我会想要去试试看，这个跟钱就没有关系了。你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你很好笑，男生女生都一样的。我找到工作会还你钱。你只会说这句话吗？过去讲了有人家己去讲了，好像不是真的，可是又是真的。想象家，这就是我们未来的家。建功，我空了勾引给你。全家人相亲相爱，什么是家人？你不开心？我看了很多的变性人的影片的访问，我觉得其实没有一个所谓的变性人是一样的，可能心如跟李林制作人他们有发现我比较女性化的那一面嘛，就其实私底下我还蛮会碎碎念，我还蛮细心的啦，应该这么说啦，对，我有我细心的那一面。所以在演 Andy 这个角色的时候，我其实是把我心里的那个细腻的那一部分有把它拉出来放大一点，其实很累，当然很累，然后每天光上妆啊那些时间就蛮痛苦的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开心的。我想要持续的去挑战各种不一样的戏剧类型或者是角色，因为我觉得现在我的年纪我的状况让跌打损伤膏常常有在贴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心智状态以及我觉得是很成熟，所以我看过一些事情，然后我也想要了解一些事情，那我觉得我现在的状态是最好的时候，所以我还蛮想去尝试趁这个时候尝试各种不一样的角色。